爷，姑姑，这张床好冷啊，好冷啊，怎么睡呀？啊？普天之下，不晓得有多少武学高手想睡这张床。我也是为了你好，你还诸多说话。你到底睡不睡？睡。哎呦哈，好冷，好冷啊！姑姑，我睡了你的床，那你睡哪儿啊？不用。姑姑，马上收摄心神，不可胡思乱想。姑姑，原来你一直都在看守着过儿啊！你还说话？集中精神。你果然精神爽利啊！姑姑呢？姑姑你在哪儿？姑姑，啊！擦了！姑姑你到底在哪儿？姑姑你应用好不好？姑姑，完了，姑姑你在哪儿？到哪儿去了？原来姑姑是你啊，那就好了。我刚才好怕。你怕什么？我怕姑姑你扔下我一个人在这儿，不再理过儿。我讲过了，今生今世我是不会离开古墓，怎么会丢下你呢？那倒是。你跟我来。啊？去哪儿啊，姑姑？你跟我来，我教你武功。教武功？
好好。啊！姑姑，你不是打算在这里教我练武吧？没错，我就要你在这个笼里练武功。过儿，把他抓回来。姑姑，你让我休息一下再抓吧，我真的不行了。你刚刚才抓了半个时辰，就已经喊累了。你这样怎么能练武功呢？喂，姑姑，我来了2天，吃的都是那些蜂蜜而已，一粒饭、半块肉都没有吃过。我是个饭桶来的嘛，就算你天天给我人参吃也没有用啊。你的意思是一定要吃饭喽？啊？姑姑，你跟孙伯伯不用吃饭的吗？不是不吃，只不过自从孙婆婆死了之后，有米没人煮。啊？有米你早点说嘛！你不会煮，我会呀。味道挺不错。哎，那当然了。老实说啊，我只是马马虎虎随便做而已呀。有道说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嘛。哎呀，可惜古墓里又没鸡又没有肉，想做顿好菜孝敬姑姑你都不行，真是英雄无用武之地。凡修炼本门武功，一定要摒除喜怒哀乐，清心寡欲，所以只可以吃素，不可以吃肉。啊，姑姑，偶尔吃一顿素就是清清肠胃嘛，但是如果顿顿吃素的话，那真会双腿发软的。我从小习惯了清茶淡饭，你不用在这方面花费心思了。你还是用点心把武功练好吧。姑姑，你这么辛苦教我武功，我不但要用心学武功，我还要做很多好吃的菜来孝敬姑姑您，报答您。姑姑，今天我们到此为止，你休息吧。姑姑，我还没累吗？你让我再练一下吗？今天不练了，因为等一下我还要去重阳宫。啊？去重阳宫干什么？如果我今天还不送解药过去，我怕姓赵的道士会没命。孤儿，姑姑，你醒来了，你怎么样啊？啊？我好多了，难为你了。这次闯进古墓来，一心想逼我把玉女心经交出来。我武功不如她，而且还受了重伤，根本就不是她的对手。姑姑，其实你不用这么担心，古墓里有那么多机关，我看李莫愁对我们无可奈何。因为师父当年并没有把开机关的方法告诉我师姐，所以现在他暂时才受制于我们。可是他们会守住重要的通道，不让我们离开古墓。那我们不是白白被他们困在这里了？这里没粮食也没水，早晚会被饿死的。姑姑，我看，与其我们被人困在这里，不如我们冲出去和李莫愁搏斗，你说好不好啊？师姐的脾气我最清楚了，她一心要得到玉女心经，绝对不会轻易放过我们。万一我们落在她的手上，就会饱受折磨，苦不堪言。那怎么办呢，姑姑？事到如今，只有一个办法。
是什么办法？当年王重阳修建这座古墓的时候，为测万全之计，在古墓的门口放置了一块重达万斤的断龙石。只要让断龙石下来，就可以永远封住墓门了。一会儿，我出去引我师姐决斗。果儿，你趁我没放下断龙石之前，逃出古墓去。不行啊，姑姑，我绝对不会离开你的。要走的话，你跟过儿一块儿走。当年我答应过师父，一生一世都不会离开古墓，除非果儿，你还是一个人走算了。不行，我绝对不会离开你的。果儿，你曾经答应过我，一生一世都听我的话。姑姑现在叫你走，你就要走。是的，姑姑，但是你不要再说了。姑姑主意已定，你跟我来。果儿，你把他带着。姑姑，你不是说过，外面的花花世界很好玩吗？你现在可以出去了，姑姑以后不会再管你了。姑姑，过儿我不想出去。当今世上，只有姑姑你对我最好。如果过儿此生此世不能再见到姑姑，怎么会开心呢？总之，我叫你走，你就走，你不要再啰嗦了。师父，你不是说过你从小在古墓长大的吗？那古墓的机关，你应该了如指掌啊。哼，就因为我师父偏心，当年没有把开机关的方法传授给我。不过这地方是离开古墓的必经之路，只要我们守在这儿，他们就插翅难飞。不过，这样守株待兔，要等到什么时候啊？师父用你教，徒儿不敢。我还没教训你呢。你处心积虑，偷偷跑到活死人墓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这次我所以准你单独出门远行，是想试探一下你。刚学了几年功夫，就想瞒着师父办事，这就叫有其师必有其徒嘛。师妹，你终于肯出来了吗？聪明的就快把玉女心经秘诀交出来，否则休怪我这个师姐不念同门之情。你有本事就自己来拿。好，我就看看师父传授了多少厉害的功夫给你。快，进！过儿，快走！姑姑，过儿，快走！师父的遗命，我不敢不听了。但是
好吧，过儿就听姑姑的话。过儿，马上放下断龙石。今晚是我最后一个晚上见到朗月繁星。姑姑，你以后都没办法赶过儿走了。姑姑，你怎么了？好，要死，姑姑和过儿一起死。点关注不迷路。